新的一年了，祝所有锦鱼的宝宝们前途无量，突然暴富，大展宏图，也别忘了来锦鱼练球哦。最近几个成都的朋友呢，说过年想去打台球，大展身手，让我推荐个好地方。嗯，听我说，初一去锦鱼打台球，一杆清台；初二打台球去锦鱼，双球落袋；初三打台球去锦鱼，三战三胜；初四打台球去锦鱼，球路那叫一个四通八达；初五打台球去锦鱼，对手被你打得五体投地；初六打台球去锦鱼，六六大顺，开门红；初七打台球去锦鱼，球打得尽如所期；初八打台球，哦，初八上班了，那下班再去吧。